强啊，好强啊！亲爱的冰冰老师，你本季金曲榜的终极任务歌曲为《明天会更好》。我觉得这歌得好多人一块唱，就会很温暖。这当哒滴滴哒哒滴哒滴哒哒哒哒滴哒，是吧？有没有祖国的花朵的合唱队，就有明天的寓意，有希望。如果能找到就太好了，这首歌就搞定了。让我们欢迎胡彦斌老师。我们原来梦想的声音就是很多有梦想的人来这个舞台，那这一次呢，我们把这个梦想其实有传递的更大，我就觉得说希望有很多人加入，通过音乐可以一起来期许，对于明天是变得更好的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记忆风干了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。玉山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诉说遥远的祝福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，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骄傲，为明天献出虔诚的祈祷。谁能不顾自己的家园，抛开记忆中的童年，谁能忍心看他昨日的忧愁带走我们的笑容。青春不解红尘，胭脂沾满了灰，让久违不见的泪水滋润了你的面容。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，